下面我们来通过一组动画看一下防控新型冠状病毒我们应该怎么做。一，讲卫生，勤洗手，咳嗽、饭前便后、接触或处理动物排泄物后，要用肥皂和流水洗手，或者使用含酒精成分的免洗洗手液。二，休息好，勿疲劳，日常生活中要保持充足的睡眠，充分的营养，避免过度疲劳，增强身体免疫力。三，勤通风，少出门，保持室内通风换气，避免前往人员密集的场所，如必须前往应佩戴口罩。四，调礼仪，避接触，特殊时期调整社交礼仪，亲朋好友会面，口头问候，减少握手和拥抱。五，若不适应就诊，出现发热、乏力、干咳等症状，一定要佩戴好合适的口罩，避免感染他人，应立即就诊。六，守法规，戒野味，杜绝接触、捕猎、贩卖、购买、加工、食用野生动物。